嗨，大家好，我是齐南君，你们也可以叫我 Peter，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打算做一个长期的知识分享系列，叫做《古代世界的香文化和历史》。这个系列呢，总结来说，就是以香文化作为独特的线索和视角来看待过去的历史。那今天呢，是本人制作的第一期视频，也是介绍这个系列的先导片。好了，那我们开始今天的内容。首先，我要介绍一下为什么我要做这个系列。近些年，许多传统文化和非遗越发的受到了人们的重视。比如你走在大街上，能看到很多人穿着华美的汉服。越来越多年轻人呢，开始效仿古人，也复兴了许多风雅的文化，比如焚香、品茶、弹古琴等等。这是件多么令人高兴的事情，因为文化的复兴正是国家走向繁荣的标志。如今也是信息爆炸的时代，网络上有许多讲述中国传统香或日本香道的视频，但遗憾的是，优质的内容依旧是相对稀缺的，营销号却非常多，他们的胡说八道是非常误人子弟的，这也损害了不少传统文化爱好者的热情，对文化的传承也是起了负面的效果。我本人一直坚信，只有正确的了解历史，才能更好的传承文化，这也是为什么我要做这个系列的初心。另一方面，香文化的爱好者通常只是从中国历史自身的角度来看待传统文化。我希望大家的格局能够更高一些，从全球史的整体角度来看待中国香文化是如何在与不同文明的相互交流中发展的。那是一个极其精彩的故事。如果你是一个过去没怎么接触过香文化的萌新，那完全不要紧，欢迎你关注我的更新。在接下来的日子里，我会以浅显易懂的方式来跟你分享香文化的知识，并以过去很少人有过的一种新视角来看待它背后的历史。如果你是个玩香爱好者，甚至是专业大佬，那也欢迎你关注我。我的节目也会探索许多有价值的话题，也希望在下的一些拙见能为你在专业的深度上提供那么一丝丝的启发。未来我们会关注于2个文明板块，第一个是我们自己的中华文明，另一个是古代地中海世界。那先说中国板块，中国香文化传统上我们称为香事，近现代以来呢，我们称为香学。首先我们要先问一个问题，什么是中国传统香文化？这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话题，但我们在讨论一件事物之前，终归是要先给它下一个定义的。所以接下来仅代表我个人的观点，以在下的拙见先给它粗浅的下一个定义。它是用香作为媒介和载体来进行的文化活动，包括香材、香的制作、品香的方法、香的历史、香的贸易史、器物美学等，以及与之相关的物质实践和精神层面的所有内容。其内涵远超香料本身，而是以嗅觉为媒介，串联起古人对自然、信仰、美学与生命哲学的深刻探索。中国香学的历史发展基本上沿3条脉络进行：一是皇室贵族、文人士大夫的品香、赏香；二是生活和医疗用香；三是宗教用香。这3条线共同推动了香文化的发展。中国香文化的起源几乎与华夏文明的诞生一样悠久，可以追溯回比夏商周更遥远的古国时代，其中最有代表性的就是良渚古国的文化。但先秦时代的香文化与后世，也就是我们现在所认知的香文化差异是巨大的，这就延伸出了我们这个系列中一个非常重要的线索，这就是变化。我会结合中国的历史发展以及其他文明的交流，来看待香文化在不同历史阶段的发展。
关于秦汉以来的乡文化发展，我可以用一句话来总结：初步形成于两汉，发展于唐朝，鼎盛于宋朝，传承于明清，没落于近代，复兴于当代。而其中最核心的主线是文人主导的乡学发展，乡先从早期满足了嗅觉和视觉上的快感，然后向心灵的深度去探求，最后升华为了一种静心成道、闭关养德的崇高精神境界。代表人物呢有丁谓、苏轼、黄庭坚等，这背后有很多精彩的故事，我未来都会分享的。还有一个很有趣的脉络，那就是关于乡文化的输出。我们先来看一个小片段。这是典型受我们唐宋乡文化影响后，在日本本土演化出的乡道。日本如今依然把它奉为最高雅的国粹文化，这背后也是一段波澜壮阔的故事。关于日本的乡道也延伸出了一些有趣的话题，比如中国乡试与日本乡道的差异有哪些？日本的乡道在现代社会是如何影响了中国乡学的复兴等等。你看是不是有好多内容值得聊？我先引用一个季羡林先生的观点，虽然我们如今的世界有超过200多个国家，但世界的主体只是由4个人类文明所构建的，我们的中华文明、西方文明、伊斯兰文明和印度文明。西方和伊斯兰2大文明就孕育自古地中海，所以了解古地中海世界的乡文化发展，其重要性不言而喻。关于古代地中海世界，我们主要涉猎4大板块，即古埃及、古罗马、犹太基督教文化和香料贸易。首先是古埃及，它作为人类最古老的文明之一，影响非常深远。后世各大文明的乡文化跟古埃及之间都有直接或间接的传承关系。研究古埃及的乡文化，可以帮助我们追根溯源，更全面地了解整个古代地中海世界乡文化发展的脉络。详情呢，我在接下来的古埃及篇序章中还会再讲解，这里先不赘述了。其次是古罗马，不像我们中国，一个国家就几乎是整个中华文明的主体。如今的整个西方文明有几十个国家，你问他们的学者怎么定义西方文明，核心就是古典文化加基督教文化。古典文化是一个专业名词 classical culture， 是指古典时代的文化，也就是古希腊罗马的文明。如今他们的大学学科里还有一个专门的学科，就叫 classics， 古典学。罗马帝国是地中海世界历史上唯一一次诞生的大一统的帝国。如今所有西方国家，包括许多伊斯兰国家，他们的历史都要追溯回古罗马，可谓是一切的开始。古罗马的乡文化展现的就是西方乡文化在历史长河中唯一一次在大帝国时代的风貌。然后是犹太基督教文化。基督教文化在西方文明中一直是起主导作用的。对比一下，中国文化在世界文明里是很特殊的，它很早熟，从商周之变之后就逐渐走向了世俗化。反映在后世的乡文化上，就是我们的乡文化是以文人士大夫审美所创建的文人乡体系为核心的。然而在西方，罗马帝国在晚期逐渐转变成了基督教国家，古典文化和基督教相互融合。在帝国解体后，文明内部的诸多国家是依靠基督教文化维系共识的。因此，
基督教的宗教香文化是了解西方香文化非常重要的一条线索。我会从旧约圣经的时代开始探究，了解犹太人宗教用香的发展，尤其是它如何受到古埃及的影响。到新约时代，基督教香文化在罗马帝国时期与古典文化的融合，然后在后世相互影响的过程。最后是古代的香料贸易，通过香料贸易来了解古代的区域全球化。从青铜时代的古埃及和美索不达米亚文明开始，通过陆路和海上贸易，从地中海到阿拉伯半岛就已经形成了一张庞大的贸易网络。珍贵的香料一直是核心商品，其中最著名的莫过于乳香之路的贸易路线，还演化出了影响世界历史进程的驼队贸易。腓尼基人和希腊人更是推动了海上贸易的繁荣，尤其在希腊化时代解锁了季风航行的技术，从此古代地中海世界与东方世界开始了稳定的长距离贸易。海上丝绸之路的网络开始形成，东西方的珍贵香料开始相互流通，也相互影响了各自的香文化发展。在未来的分享中，希望能够实现2个目标。第一个是以小见大，以香文化作为切入点，为大家提供一个看待历史的新视角，从相对微观的事物入手，去窥视那背后更宏大的世界。举个例子，我们现在的传统文人香体系主要是继承自明清以来，以4种香材为主，也就是著名的沉、檀、龙、麝，即沉香、檀香、龙脑和麝香。当然还有个说法，这个龙指的是龙涎香。如果还算上唐宋时代，地位与这4大香相同的还有乳香和降真香。无论是中国的香士还是日本的香道，都奉沉香为百香之首，地位最为崇高。但有趣的是，只有麝香是中原本土产的物种，其他全部都来自于海外。先秦时代的文献记载里，比如《诗经》和《楚辞》中常见的香材，通常都是兰、蕙、椒、桂，就是泽兰、蕙草、花椒、桂皮，还有像硝、艾、白芷、辛夷、郁金等等，这些在后世都不再成为主流。从沉香、檀香、乳香这几种主流的香材的变化，反映出的是中国本土的传统用香习俗发生了巨变，就连中医的药学理论都因为异国香料的进入而产生了变化。而从中窥探这个变化的背后是更为宏大的历史变化，比如中华文明的疆域扩张、区域全球化贸易的形成，尤其是中古时代唐宋王朝和阿拉伯帝国之间几个世纪的贸易等等多个方面。就像我们通过丝绸之路向外输出丝绸、茶叶、瓷器、书籍等，改变了世界上许多国家的文化，通过丝路进入我国的异国香料，也重塑着我们所谓的自古以来的传统。第二个是希望跟大家分享研究的过程，比起简单的获得一个结论，如何获得这个结论的思考过程其实更重要。而我的方法论呢，简单来说分为3个步骤：要解决或回答什么问题，曾经认知中的旧观点是什么，结合新研究后的观点是什么。举个例子，我们未来会讲到，在古埃及的绘画中经常会出现一种戴在头顶的锥形物体，被主流观点认为是一种固体香水，放置在头上，随着温度的变化慢慢的融化，散发出香味。但这种风俗的确与现代文化差距
就差距很大，因此很多人质疑这种用香文化是否真的存在。在这里要回答或解决什么问题是画中的头锥是什么？曾经认知中的旧观点是，早期埃及学家的主流观点主要分为两派，一派认为它的确是一种固体香水，主要在宴会上面使用，是一种非常古老的一种习俗。但另外一种观点曾经更强势，认为它根本就不存在，只是一种非常抽象的表现手法，只戴假发上带有香气，比如锥形表示使用香水是一坨脂肪，放置在头顶是表现假发已经涂抹了这坨香油脂。也有观点认为这就是一种具有宗教象征性的符号，比如象征着头上有锥体的人已经被神圣的芳香所净化，或处于被守护的状态。那结合新研究后的观点是，在2010年阿玛纳古城的考古发掘中有个意外发现，2个墓葬中都有这样的头锥。虽然对它的了解依然有限，但至少可以达成新的共识。我们可以断言，不晚于新王国18王朝中后期，这种芳香头锥是当时古埃及社会中真实存在的事物。通过跟大家分享我思考的过程，也希望能听到你独特的见解。我们在下面评论区交流，碰撞思想的火花，大家一起进步。现在的一切就是过去的总和，我们回望历史，其实就是在看看来时的路。但来时的路有千万条，你走不同的路，就会看到不同的风景。而我要做的就是成为你的历史导游，带你走一条独特的芳香之路，看看那别样的风景。感谢你看到这里，这是我的第1期视频，接下来将会是一个漫长而精彩的旅程，我们一起探索吧。我是新人 UP 主秦南君 Peter， 献给热爱生活、喜欢历史的你。